因为没有使用执照而遭认定违法的民宿，必须有地方政府、专业单位核发结构安全鉴定证明，证明安全无虞，才可以登记合法民宿。为此，台东县政府针对旅宿合法化，辅导业者取得合法执照。 7月30号再度到兰屿召开旅宿合法化辅导说明会。我们想说，我们的辅导机制是针对土地的问题跟建筑物的部分来解决问题。那这两个解决掉的事实上，未来我们兰屿的朋友，我们兰屿的乡亲要取得民宿合法化是越来越容易的。那我们希望今年度设定说用25家，我们希望说用一个示范的方式让大家来看，申请不是那么困难。 由台东县政府免费协助兰屿旅宿业者申请结构安全鉴定费用。台东县政府强调，申请免费鉴定者条件必须符合具有原住民身份者，且申请登记民宿门牌以原民会公告核定部落范围村林内为限。另外，民宿建筑物所坐落土地也要是私有合法建筑用地。土地建物相关的资料里面。 填写，请填写旅宿所在土地地号，因为你主要辅导的是原住民身份的民宿业者，是。然后你又后面说，但可以取得同意书，我今天我是原住民，我同意白浪可以来租借我的土地，那你就可以经营民宿吗？对我们的一种文化的一种动态啊，我们文化的一种利用哦，你实在不了解，所以我们很痛苦啊。 见到我们，我听起来是你们来辅导我们，我很高兴。但是听起来，你们好像来找我们麻烦。兰屿岛上旅游蓬勃发展，民宿林立，但是碍于地目变更不易，像是部分业者在农地上搭建民宿，要变更为建地或受限目前法令规定等等。台东县政府表示，透过现场主任填写意见调查表，将兰屿旅宿问题反映给中央，并逐步持续为兰屿乡亲解决旅宿合法相关问题。《原视新闻》下面，大声台东兰屿采访报道。